好，各位现场的来宾以及线上观看直播的朋友们，大家午安。非常感谢大家今天齐聚一堂，参加由经济部中小及新创企业署主办的中小微企业多元振兴发展计划及租税优惠修法宣导说明会的花莲场次。那我是今天的司仪浩宇，首先代表主办单位呢诚挚欢迎各位的莅临。那么首先呢，行政院呢即将在114年度呢推动中小微企业多元振兴发展计划，来帮助我们的中小微企业落实数位经营的双轴转型还有发展通路。那同时呢，也提供普惠的贷款、租税优惠还有信保机制等相关的一些配套措施，用最简便最直接的方式来协助我们在地的中小微企业多元振兴跟持续的发展。那么此外呢，中小企业发展条例也在今年的8月呢修法完毕，那提供中小微企业更优惠的一些研发租税优惠、智慧财产权的作价入股缓课、增雇基层员工以及为员工加薪的各项租税优惠措施。那么在今天的会议中呢，我们将会各位陆续的说明我们在中小微多元振兴发展计划的内容，并且由我们的中小企业荣誉律师还有荣誉会计师在现场呢为各位分享中小企业常见的一些法律或是财会的相关问题。同时呢，我们现场的活动全程都会透过中小企业署的 YouTube 线上直播，也欢迎线上的朋友一同来参与。那么此外呢，我们在会场内的咨询区也安排我们的荣誉律师、荣誉会计师还有中小微计划的团队现场进行一些咨询服务，那么欢迎各位踊跃的前往咨询。那此外在会场外呢，我们也有国税局花莲分局的伙伴有进行摊位的活动，那也很欢迎各位呢能够现场前往按赞分享，可以领取我们的精美小礼。好，那么在活动开始前呢，让我们首先欢迎今天的与会贵宾。那请各位贵宾在唱名的时候呢，能够可以起立向与会者挥手致意，谢谢。那首先呢，是我们主办单位经济部中小及新创企业署黄信义组长。好，花莲县中小企业协会吴诗宏理事长，以及黄玉元副理事长，他可能离开位置。好，那接下来是财团法人食材暨资源产业研究发展中心郭志成副总经理，以及台东县中小企业协会陈翠娥常务监事，以及花莲县创新创业协会吴克轩理事，以及花莲县工商发展投资策进会谷家靖干事，以及台北商业大学财政税务系黄世周副教授。好，此外呢，我们同时也非常感谢今天财政部北区国税局、北区国税局花莲分局、中小企业信用保证基金花东服务中心、中小企业联合辅导基金会、中小企业荣誉律师以及荣誉会计师的共同参与。好，那接下来呢，那我们首先邀请本次说明会的主办单位经济部中小及新创企业署的黄信义组长来为大家说几句话，欢迎。好，拍摄，我跟这支麦克风没有很熟，它不是我习惯的机型。那我是黄欣怡，来自于经济部中小及新创企业署。那今天欢迎就是花莲跟台东的中小企业伙伴呢，还有就是一些企协的伙伴，然后还有理事长、干事或者是食材中心的副总经理，大家好。那今天的花莲场是我们经济部在中小微企业多元振兴发展计划的第二场。我们从昨天开始呢，就在北区，那花莲是第二个场次。那下个礼拜是中台中跟高雄，那我们希望经济部希望透过这四个场次呢，让我们所有的中小企业都可以知道，是说政府现在到底对中小企业在做什么，有什么样子的协助措施。那就像刚刚浩宇在开场的时候跟大家讲的，我们在114年度我们会推出一个中小微多元振兴发展计划，那我稍后的时候会再跟大家报告一下。那今天的重点除了中小微企业多元振兴发展计划之外呢，我们刚刚提到的中小企业发展条例的
几条租税优惠在今年落日，那我们其实也有透过修法的方式让它可以常态化的适用，那也协助中小企业你在增雇加薪或者是做研发投底的时候，政府的一些租税优惠的措施可以让中小企业就是更有底气或是更有信心可以去运用这样子的租税优惠去发展。那今天呢，原本我们的署长李冠智李署长，他是其实每一场他都想参加，但是因为他在台北有一个比较重要的会议，所以就请我来这边跟大家致个歉，然后由我来这边跟大家报告一下。那稍后呢，我们今天的场次会分上下半场，上半场的部分我会先介绍中小微企业多元振兴发展计划，那之后会有我的同仁会针对于你们在乎的第一个中小条例到底修了什么法，怎么适用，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就是我们中小企业多元振兴发展计划里面有一些配套措施，特别是30人以下，我们会协助30人以下的中小企业去做数位转型的协助方案，还有30人以下的优惠贷款的部分。那另外还有呢，就是我们为了鼓励中小企业可以帮员工多加薪，所以我们在信保机制纳入了一个加薪，我们就是会有信用保证的一个机制，比较优惠的一个机制在。那所以在这边的话，我接下来就跟大家介绍一下中小微企业多元振兴发展计划。可以帮我按下一页吗？因为遥控器没有办法用。 OK， 好，那大家知道说我们每一年度我们中小企业署我们都会出版中小企业白皮书，那中小企业白皮书其实在11月29号已经上架了，那大家如果对于中小企业白皮书有兴趣的话，你就可以 Google， 那也可以连到我们的官网。那依照我们的中小企业白皮书最近公布的，我们在中小微企业是在有 167.4 万家。那到底中小企业的定义是什么？那依照我们中小企业认定标准，是你的实收资本额在新台币1亿元以下，或者是说你的雇用员工数是未满200人，只要达到其中一个条件，你就是属于中小企业。那中小企业呢，总共是167.4万家，占台湾整体的企业的那个加数是 98.88%， 其实差不多已经99%的一个状态了。那特别是在5人以下的微型企业，占大概所有的中小企业的是80%。那我们来看是说，可能它这样子的一个形态分布跟花东的一些业者的分布其实也还蛮相近的，就是我中小企业最主要是以批发零售为主，它的占比大概是45%，那再来就是住宿餐饮业将近12%，那再来就是营造工程业跟制造业。那在销售额500万以下的中小企业总共占了116.6万家，那当然还有一些社会企业的部分。那再来呢，就是我们这次刚刚我有讲到是说，我们中小微的企业在中小微企业多元振兴发展计划，我们有特别针对30人以下有特别做一些的优惠措施。那为什么我们特别要针对30人以下？从以上这样子的一个数据你可以看出来是说，我们未满30人的企业家数其实占我整体的中小企业大概是 85.5%，那也就是说167万家里面有大概85%都是中小企业的聘用员工都是低于30人以下。所以我们在这边我们特别针对未满30人的中小微企业，我们有做了一些措施，像刚刚讲的，我们提供专案贷款协助中小微企业在数位转型、经营转型还有发展国内外通路的时候，如果你做这三种，你就可以来跟我们申请专案贷款。那或者是说，我们协助30人以下的中小微企业去建构数位能力的数位转型的力量。那再来呢，就是我们有去了解了一下，说到底中小企业最近这几年在发展的时候，你碰到什么样子的机会还有挑战？第一个就是数位转型。我想在场的各位的中小企业应该陆陆续续有接受一些数位转型，例如是说你的企业，如果你是服务业、餐饮业，你可能导入 POS 机，那可能是第一步的数位化。那但是数位化不是只有这一步，它可能后续还有其他的。那再来就是说，因为 AI 在这几年出来， AI 确实是可以协助中小企业在你的应运上给你一些帮助。那还有就是你在要进行数位发展的时候，可能会碰到资金需求，或者是你需要懂着数位化的一些人才。那再来是在减碳的部分，
减碳的部分呢，就是因为近邻碳排，大家也知道是说欧盟它在有提出新的那个碳边境的关税，然后就是 CBAM。那我们的大企业或者是我们的企业，如果是在它要求的这些产业在进口到他们国内的时候，它会要求要进口商要缴交一些费用，这大家都会碰到。那再来的话就是说，自身的企业你可能自己想要符合你的供应链的要求要进行减碳，那你不知道是说你要怎么减碳啊，你要做减碳这件事情，你可能也会需要有一些经费，你也需要有一些专家来告诉你是说啊，你要怎么减碳，你的制程要怎么减，或者是你在营运上你要怎么做。那这个部分我们都会协助业者来做这件事情。那再来的话就是国内外市场的脱销，因为我们台湾的台湾的市场是有限，所以我们希望一个是说协助我的业者把东西卖到国外去，这是第一步。另外的做法是说我把国内的整个商业的环境或是整个中小企业的运营把它建制好之后，我可以吸引到东南亚或是日本韩国或是 其他的美洲或欧洲的业，就是观光客来台湾消费的时候，来可以多消费我们台湾中小企业。像花莲或是台东其实有很多的一些农特产品，或者是像麻吉，我很爱吃的麻吉，但是外国观光客来的时候也希望他们来花莲观光的时候可以多去采买这样子的一个农特产品或是在地产品。那我们发现中小企业有这样子的机会，所以我们在拟定中小微企业多元振兴发展的计划的时候，我们是透过跨部会的合作，我们拟了三个配套措施，三个策略，还有一个创始来协助我们的中小企业来创新跟包容性成长。那我们特别有三个策略，就是数位转型、净零转型跟通路发展。那在数位转型的部分呢，我们是协助中小微企业可以能力建构。那我们还当然是中小微企业还是会有制造业跟服务业，它的数位化的需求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会特别针对数位化跟服务业跟制造业的数位需求不同，我们会有推动不同的一些辅导措施。那在净零的部分呢，对外你们如何在制程减碳，如何符合供应商的要求，这是一个减碳的做法。另外一个就是说你如何在自己家里的制程，你透过节能的方式把你的碳，就是你的那个什么电费那些东西把它节省下来，就是减少你的成本，那又是另外一种做法。所以我们在净零转型的时候会分这两个步骤去协助大家。那在通路发展的就是刚刚有说的，我们要促进在地经济，然后还有拓展海外市场。那再来是三个配套的措施，刚刚有讲到特别针对30人以下，我们有两个，一个就是如果你是做数位转型、净零转型跟通路发展这三个部分，你有资金的需求的话，你可以来跟我们申请你还跟银行申请那个简易的贷款，我们会用简易的申贷提供高保证，然后还有补贴的短期利息。那这个呢，稍后我们就会有信保基金的人会来跟你讲，是说我们推出什么样子的方案，你们可以来应用。那第二个的话呢，就是30个人以下的数位赔偿、数位协助方案。那我们就是协助中小企业，如果你是30人以下的公司，你要协助你的员工提升他的数位能力，那我们也会补助你那个人才培训的教育费用，你可以来申请。那稍后我们也会有陈佩君科长也跟大家做一下介绍，我这边就不多说。那在相关的租税优惠，我们等一下会讲一下中小企业发展条例的，就是最近会前发布的一些重点。那还有就是为员工加薪纳入信用保证机制。那再来呢，我们刚刚讲的这所有的东西，我们其实经济部都会有一个单一窗口跟一个单一的那个电话，你们可以去咨询。就是我们经济部有一个马上办中心，我们的马上办中心除了可以提供大家一些财务上面的资源之外，它也会作为我们中小微企业多元振兴发展这个计划的单一窗口。您有任何的问题就打电话到我们0800的电话，或者是说在马上办的网站，我们1月1号的话在马上办的网站上面，我们会有一个中小微的专区，中小微的专区会把各相关单位的辅导措施、辅导补助还有就是配套措施，我们就一并都放在上面。那我们希望是说在1月1号的时候，这个网站上线之后，就是在场的各位你们可以多加运用，不管是在网络上查打0800，我们都会有专人为你们服务。那再来呢，我们的策略一就是数位转型。我们刚刚讲说数位转型有三个，一个是中小微企业的数位能力建构。那我们的做法呢，我们会透过政府会办
订定公版的教材，然后会跟工协会去合作订定公版教材，然后去宣导招生。那我们也会跟培训机构、法人或是大专院校来开课，不管是实体的或是线上的。那最后，如果企业你们在数位转型已经过程，因为数位转型其实也包含 AI， 那 AI 这个部分呢，我们也会有透过我们产业发展署的 iPass， 或者是我们跟大厂合作，他们会有一些机构的认证的证书。那我们最主要就是协助中小企业，你可以协助去学习一些数位转型或是 AI 的一些能力呢，然后充实你们的数位能力的资源，然后让你们在营运工作的时候可以多善用数位的部分。那再来，我们除了政府办理培训之外，我们其实也是会鼓励企业去开课，然后不管是说你们企业去包班包课，你们也可以跟我们的产业发展局去申请一些补助。那另外一个我不太清楚现场大家知不知道，是说我们中小企业署其实有一个网络大学校，大家可以 Google 一下。那网络大学校呢，我们其实是可以让所有的企业或是您的员工上去注册，然后它上面的课程都是免费的。那不管是有什么行销啦、培训啦、数位啦、净零啦，都有相关的课程。所以到时候就是如果你们有需求的话，就是 Google 一下网络大学校，上面就是可以去上一些课程是免费的。那再来的话，就是我说的数位转型，还有分服务业跟制造业。在服务业的部分，我们分两类去协助，一个是说就是比较是属于产品比较小的，或者是服务比较单纯的小型店家，例如是批发零售的话，我们会协助你们导入 AI 的工具，然后会客制化的提供你们辅导。那例如 AI 的工具，像我们之前提示说我们前一阶段是 POS 机，那这一次要引进 POS 机，我们也是可以协助你们导入。那再来的话，我们就是会帮你们协助如何用 AI 去生成你们的行销文案，然后影音，或者是你们的一些视觉设计，或者是智能客服。那再来的话，就是在下一个阶段是说，除了一个比较小型的店家之外，其实我们会鼓励就是大企业携手，以大带小，就是导入 AI， 然后就是跨界去鼓励大家透过大企业跟你们的合作，然后去生成一些 AI 的应用程式。那再来是制造业的部分，我会分成三个。第一个，你不懂，你不具备 AI 的话，我们就找专家来跟你讲你们家要怎么做数位转型。那如果是说你已经有初步的 AI 的工具运用的能力的时候，我们就会鼓励企业去购买 AI 的解决方案。那再来的话，就是说你已经自己有已经导入了，而且你有自己开发的能力的部分的话，那我们希望是说你有这个能力，你就带着你的供应链一起来做这件事情。所以我们会分这三个阶段来去跟中小企业去辅导。那再来在净零减碳的部分，这个就是大家净零减碳应该会想知道说，到底什么是净零减碳啊？减碳是要减哪里啊？哪些东西是算在我的碳排放量？所以这些的妹妹嘎嘎的名家，我们就是会透过阶段性的方式去辅导。第一个，我们先辅导你们就是到底什么是减碳啊，你们可以做什么样子的减碳，先告诉你这些东西是什么。再来呢，我们就是扩大健检诊断，我们就是找辅导专家来找专家来去你的现场去帮你协助，看你的工厂，看你的营业的场所哪些是可以去做节能减碳的东西。再来，专家跟你讲了之后，我们下一步就是协助你如何导入这样子的一个辅导，导入一些东西，然后你导入进去之后，你的上下游可以一起再动。那最后一个就是刚刚有讲到的是说，如果我们现在是大概是5到6种比较大类，像水泥啊、电力啊、钢铁出口到欧盟的时候会被课碳边境的关税。那但是我们你要怎么，如果你是这个行业的，你要出口的话，你要怎么做？其实我们经济部有相关的单位，例如是国贸局或者是我们中小及新创企业署，其实都会告诉你是说 CBAN 你要怎么去因应这件事情。那我们也会教中小企业去做这件事。那再来的话，就是另外一个是说我自身的节能减碳的部分。我们能源经济部能源署有在推动就是能源服务业者，就是我们所谓的 ESCO 能源服务。那现在我可以提供这样子一个能源服务的业者大概有386家。我们把这些可以提供服务的业者收集起来之后，我们会把这些业者带去跟中小企业合作，请
ESCO 来教导中小企业如何在你的厂内或是你的营业的范围里面去做节能减碳。那我们这边是明年度我们会有一些计划来去做垂种，那就是到时候请大家注意一下我们的官网。那还有就是我们，因为我们除了就是你导入之外，其实你有一些 生产的设备或是一些瓦斯要营业用的瓦斯电冰箱什么的，其实我们的能源署或我们的商业署其实都有就是有动力与公用设备的补助，还有服务业节能设备的补助，所以这些的东西我们都希望透过提供这样子的一个补助，让我的中小企业不管是制造业还是服务业都可以运用。那现在有一些资讯其实是已经有在网络上有在他们有相关的资讯出来，但是最后我们都会在我们的中小微企业多元振兴发展服务的单一网站上面有，那到时候就请大家也可以看一下。那再来在通路发展的部分呢，我们这边是希望是说，因为地方的小型店家他其实跟通路商是缺乏能力，商品是难以脱销了，所以我们这边希望在国内的时候，我们有中企署有办 OTOP 或者是我们城乡特色，那我们就是会协助这些中小企业的产品会是上架那个 7-11 的那个 iOpen Mall。 那其实大家如果是 APP 里面看，其实我们其实已经有上架很多农特产品或者是一些食材的产品在上面，那大家也可以看，就善用这样子的一个管道。那如果您觉得您的产品很好的话，也可以跟我们中小企业署联系，那我们来去看一下你的这些产品是不是我们帮您辅导，然后辅导到 OK 我们就帮你上架到 iOpen 的这个线上的那个销售展馆。那这样的话其实你们也有其他的管道，可以多一个管道去拓销。那再来在国际的部分呢，我们除了在台湾的拓销不管是百货通路国道或是连锁加盟这些之外，我们其实在国际，因为我们刚刚有讲我们有一个 OTOP 的产品，那我们也会带着我们辅导的 OTOP 的一些业者，然后去马尼拉吉隆坡或者是其他的国家日本温哥华那边去设摊或者是有快闪店这样子的活动。那最主要的目的是说，不仅仅是在台湾的一些通路，我们也希望把这些业者的产品好的产品带到国外去，让国外的业者国外的民众去知道是说哪里可以购买，也去让他去认识一下台湾优质的产品。那再来的话就是我们会有一个海外拓销通路，就是因为个别的产品就是除非是很大的企业，它的那个产品的名称在国外才比较响亮，但是如果你在外面讲台湾，大家就会认同台湾。那我们就是用一个台湾 Select 一个共同品牌，然后我们初步就是贸易署这边用台湾 Select， 它会把食品业的东西先带到国外去。那例如是说我们今年八月的时候就在马来西亚的 Aeon Market， 我们就设立一个台湾 Select 食品食材的一个台湾 Select 一个专区，它会一直在那个超市展到十二月底。那我们当然也有在美国加拿大或者是其他的一些国家，我们跟当地的超市合作，就是有一些台湾 Select 的产品就是短期间的展示贩售，然后让国外的业者国外的那个民众可以看到可以购买。那这除了推广共同品牌的话，我想大家应该也知道是说我们的国际贸易署一直有在推动台湾 Excellent 的这个台湾精品的品牌。那我们也希望是说锁定这个台湾 Excellent 的重要品牌，那我们在国际的比较重要的展会我们会设立一个台湾 Excellent 的精品馆，然后也是一样让在国外参展的时候让那些参展的业者也可以看到我们台湾优质的产品。那再来是在部件海外通路的部分，我们会用专案补助的部分让我们企业可以去国外去发展你的品牌跟通路。那这个是我们经济部国际贸易署它在每一年的八到十月的时候会有这样子的一个公告。那114年的时候的东西已经在今年度八到十月已经结束， 就是在甄选的时候结束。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在明年八到十月的时候注意一下我们经济部就是中小微企业多元振兴发展计划这样子的一个甄选的信息也会放在上面。那大家到时候就是鼓励你们的伙伴或是公司的同仁也可以来看一下，有需要去布海外布局的时候就可以来申请这样子的一个补助。那再来就是参展国际展会，我想花莲应该也有很多业者都有去跟我们
或者是工协会都有去跟我们贸易所申请，就是我要去海外参展的一些补助。那像这样子的一些做法，是希望我们中小企业可以来多加运用。那再来呢，就是我刚刚讲的，我们会有一个配套一，就是30人以下中小微企业书院转型方案。那这个部分呢，最主要是我们要协助中小30人以下就是数位转型。那等一下那个佩君科长会比较详细，我就不占用时间。那再来另外一个呢，就是等一下会有信保基金，就是30人以下中小微企业优惠贷款。刚刚有讲我们有三个措施，数位转型、经营转型跟通路部件。那这三个措施，如果中小微是做这三个策略，你有用到相关的，你做这三个事情，你有需要相关的资金支持的时候，你就是可以来跟我们的银行来做申贷。那在这边有一些条件，等一下我们信保基金我会一起讲，我就不浪费时间。那再来一样，中小微中小条例的修法，就像我们在礼拜三的时候，应该是礼拜三的时候晚上我们才拿到会衔函，所以我们礼拜三的时候相关的执法都已经会衔。那明年度你们二到五月在申办113年的营所税的申报的时候，你在113年如果有增聘员工，或增聘24岁以下或65岁以上的员工，或者是你为员工加薪，或者是你有做一些相关的研发投递的时候，你都可以来运用。那等一下我们同仁也会跟你们做一个报告。那最后一个就是为员工加薪的部分呢，那等一下信保基金也会做说明。那以上是我就是有关于中小微企业的一些整个的介绍。那如果大家等一下有问题的时候，可以在 Q&A 一起提问。以上，谢谢。谢谢组长的说明跟分享。那这边也先再次提醒，我们为了确保会议顺利进行的活动品质，那麻烦各位来宾请尽量帮我们把手机关成静音或震动，再次感谢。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将邀请经济部中小及新创企业署的林佩轩视察，来针对我们中小企业发展条例注税优惠相关的一些重要的资讯来进行说明，请各位掌声欢迎，谢谢。各位中小企业伙伴，然后还有各位与会的先进，大家午安，大家好。那今天我这边来跟大家报告，就是中小企业发展条例的租税优惠措施。好，那这个呢，是要先跟各位报告，是我们这一年多以来我们所努力的成果，这是我们修法的这个进展。首先就是中小企业发展条例呢，它其实修正案在7月12号的时候已经经过，这是法律层级的法律案，已经修法通过了。那在8月7号的时候也经了总统公布。那到底修了哪一些呢？分别就是修了第35条的研发支出投资抵减，35条之一的智慧财产权作价入股缓课，还有36条之二的增雇员工及员工加薪的租税优惠。对于这样子的法律案呢，我们也同步的去修订了我们的执法。那总共修正了四部执法，一个分别是中小企业认定标准，这个部分呢已经在11月27号经济部已经发布了。那另外的三部子办法，就是分别是在12月4号的时候，我们会衔了财政部一同这个发布修正的这个投抵的办法，还有增雇员工、员工加薪相关的子办法。这些租税优惠措施，我们都让它回溯到今年113年的1月1号起就可以适用，那施行是到122年的12月31号。也就是说，今年原本上是要落日的，可是因为呢，经济部跟财政部共同觉得这些对于中小企业非常优惠，所以我们要让它继续再延长十年，所以启动了这一次的修法。那在执法的亮点的部分跟大家报告，可以分成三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就是我们会放宽适用对象的限制，譬如说增雇员工跟员工加薪，我们都开放了人力派遣服务业可以适用。那在增雇员工的租税优惠，我们开放增雇65岁以上的部分公司的员工。那员工加薪，如果你为部分公司的员工加薪，它也可以适用在员工加薪的租税优惠。这都是修正之前是没有适用，修正后有适用的。那也提高了这个加成减除的比率，就是说增雇的租税优惠原本是从150然后提高到200，那在员工加薪的部分从原本的130提高到175，
也就是说让各位可以减除更多，让中小企业者可以减除更多，你们可以更多的去少缴一些税，然后就可以去促进这样子政策的落成。那这次修法的另外一个最大的亮点就是我们把景气启动门槛给删除了，然后也把这个删除增资或是投资额达一定程度的门槛，删除这些的目的就是以前你必须要符合门槛，你去为员工加薪增聘员工你才可以来用这样的优惠，现在都不用了，你只要有符合要件你就都可以来申请，所以你等于说中小企业你年年都可以申请试用，所以这是一个很大的突破。那现在跟大家分别介绍就是我们每一个的租税优惠的一些细部的规定。首先在大家都最关注的员工加薪的这个租税优惠，这个目的就是要鼓励中小企业为员工加薪，所以我们放宽了这个适用的对象，就是开放为部分公司的员工去做加薪。然后以前的这个基层员工薪资的适用水准是定名在执法里面，就是说50,000元。那因为十年的物价的关系，慢慢的一直也是有一些通膨的情况，所以我们去调整了这些数字。我们原本只能在50,000块以下的员工你帮他加薪你可以用优惠，我们把基层员工去依照劳动部职类别的薪资调查调整到62,000，那等于说原本只能在50,000块以下加薪才有，现在到62,000以下都会可以加薪，而且我们这个数字是动态滚动的调整，我们每年都会去检视去调整去符合这个实际的需求，而且我们也提高了这个减除率，刚刚说加薕的减除率已经变成是 175%， 那也修正了这个过渡期间的条款。好，那举一个例子让大家比较有感觉一点，甲公司呢他有50位的员工，那他在113年起他去为10位的这个基层员工加薪1,000块，然后其余的员工的薪资他并没有去减少也没有去 减除他的薪资。那我们先去算甲公司他总共去支付了，他为这些员工加薪他总共付出了120,000元，那可能是因为这个员工表现得很好，或是说这个企业你有赚钱有获利，所以你要让员工有更好环境，所以你帮他加薪。那这个中小企业呢你就可以用这个租税优惠如何抵减，你就120,000元去乘上这额外的 75% 的减除率，再乘上 20% 的营所税率，你就可以少缴18,000块的税。透过这样的租税优惠措施，你这75%就是多缴，可以少缴，可以不用再去多去付这些钱的。好，那刚刚讲的增雇员工嘛，这个就是增聘员工的租税优惠，它最大的亮点就是在于说，我们除了维持24岁以下的员工，你增聘他有租税优惠，我们这一次为了这个中高龄的关系，所以我们开放了，如果你是增聘65岁以上的员工，也可以去适用这样子的租税优惠。那开放65岁以上的员工适用租税优惠，它这个也是有一个前提，因为基层员工薪资跟刚刚加薪是一样的，我们会去滚动调整去看这个数字。那它必须要增雇符合2人以上，也就是说增雇1人的话还没有达标，你就是2人以上是聚连本数包含2人，你只要增聘2个人，你就可以使用这个优惠。那它的加人减除率是200%。然后我们也看一个简单的例子，这个例子我们先设算说，甲公司原本有50名的员工，那他先聘了1名22岁的员工，那给他的薪水我给他30,000元，那再增雇1名66岁部分公司的员工，那他的时薪是200块，然后他一个礼拜工作10个小时、哦、所以他一天可能就工作个几个小时，然后一个礼拜凑足10个小时，那这些都符合这个基层员工年龄的要件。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甲公司，他算起来这两者相加，他会先算出全时员工再加上部分公司的员工总要支付的薪资是456,000元。好，这些钱呢透过这个租税优惠100%的减除率，再透过这个20%的营所税率，你就可以少缴91,200元的税。这就是这个增雇租税优惠措施的它的优惠的地方。那为什么这个年龄的区间是在24以下跟65以上？就是因为我们有去在修法的过程当中，我们去看24岁以下的这个失业率，确实是比这个24以上到65区间还要来得高哦。所以政府为了鼓励中小企业去增聘这样子的员工，所以我们维持这样子的适用要件。那更希望这个65岁以上的这些中高龄者高龄者，如果他们愿意投入职场再就业，我们可以使用这样子的租税优惠，所以这就是修法的其中一个原因。那第三个部分就是
刚刚所说的这个研究发展支出投资抵减，这边修法最主要的两个重点就是在于说，我们将有限合伙呢纳入了这个租税优惠的适用范畴，而且呢我们在修正的第五款里面，我们把中小企业如果你有专门从事研究工作人员的全职这个全职人员参与研究发展这个教育训练的费用，也可以纳入投资抵减的这个范围。好，这个是在修正之前是没有的，修法之后把它纳进来，也就是说你可以投抵的范围被认列的范围又变得更多了。那我们一样有 安插一个就是过渡期间的这个条款，那只是说这个租税优惠它比较特别，你可以选择说你要当年度抵减，抵减 15%， 或者是你要分三年抵减，抵减 10%， 而且这个的抵减呢它会有个抵减应纳应所税的上限。好，听起来虽然有点抽象，那我们进一个实际的例子让大家感受一下。这里呢有两个公司，好，为什么会有两个抵减方式，大家看例子就会比较有感觉。你们看哦，在 A 公司，先假设它的情境是说它的研发支出是1000万，那它在113年的这个应纳营所税额是500万，那它要应该要择定当年度抵减。为什么它要选择这个方式？我们可以先算出一个可抵减的税额，择定当年度抵减，总共可以抵减 15%， 那1000万的 15% 是150万，那我们再去看它的应纳当年度应纳营所税额 30% 的上限也是150万，也就是说这个 A 公司因为它经营的很不错，所以它本来应该付的这个150万可以用这个租税优惠都抵减掉，它就不需要再去缴纳应纳的营所税额。那另外一个 B 公司，它可能是刚起步的中小企业或者是我们的新创企业，它在第一年的时候它并没有获利，可是它在113年没有获利，所以不需要缴税，可是114、115年它必须要缴纳的营所税额分别是200万元跟300万元。那你看它怎么抵，就是我们先算出它1000万的这个 10%， 因为它是分三年抵减是 10%， 它总共要缴100万。那113年因为它刚起步嘛，所以它没有赚钱没有获利，所以就不用去抵。可在114年呢，它就算出200万的 30% 是60万，它就可以把100万的额度先在114年第二年把它抵减掉，所以是不是剩下40万的额度。那在115年呢，诶，它又获利又更好了，所以它必须要缴纳的营所税也要达到300万，那300万再去乘上它这个 30% 有90万，可是它只有100万的额度，所以扣掉前一年的60万只剩下40万的额度，所以 total 呢它就可以这样分三年抵减，它也是使用到了这个租税优惠。那这个租税优惠的目的就是鼓励中小企业去投入研究发展支出，然后后置研发量能这样子。好，那最后就是第四个，我们的这个这是修正的亮点的租税优惠，就是鼓励中小企业就是智慧财产权注销入股缓课。它这个就是中小企业或是个人呢，你以个人享有的制裁权你让予给非上市上柜的公司，那你会取得股票，那你原本取得股票当时呢你本来应该要去缴税，可是你可以延后到处分的时候你再去付这个应该要付的税。这边也举个例子给大家看，就是说这有个公司，那他本来有取得一个股票，他本来100万的这个股票他应该要去计税，可是因为他缓课，所以他当年不用去付。然后等到他这个115年要去处分的时候呢，他因为公司的获利股票金额有成长，那他获利200万元，再依照这个缓课的规定呢去付他200万元乘以20%的税率，再去付他当年度应该要去付的税这样。那这个租税优惠措施我们考量到他对中小企业很有利，所以呢我们维持它的适用要件，我们再让它施行10年。好，最后就是有关于租税优惠，它还是有一定它的限制，因为租税优惠是为了要鼓励特定的政策特定的目的，所以我们在跟财政部沟通的过程当中，我们经历考量的点要非常的完备，然后才去做修正跟延长。所以我们 特地修正了这个中小企业发展条例36-3的这个租税优惠适用的限制，就是我们修正的现行规定，就是你不可以重复享有租税优惠。这个简单来讲就是分两个，就是说如果你某一个事实你已经用了别的法律的租税优惠，你就不能再用中小企业发展条例的，或者是说你在中小企业发展条例你因为同一笔薪资的费用你已经使用了刚刚讲的增雇员工或是员工加薪，那你就不能够再去适用另外一个，就是一笔费用只能够减除一次优惠一次，
这就是不能重复享有。那我们也为了要让中小企业可以去符合这个劳环卫的条款，所以我们也定了这个你不能够去违反，如果你有违反它，你也是不能够申请适用，这是课于我们的这些义务这样子。那透过呢上述的这些母法还有子法的租税优惠的措施，我们希望可以鼓励中小企业投入这个研发，然后后职研发量能。那更重要的呢是可以增聘多元员工，然后呢鼓励中小企业为基层员工加薪，这个就是我们这一次修法最主要想要留下，然后可以让大家再施行十年的这样。那我的报告到这边，谢谢大家。好，再次感谢佩萱视察的一个说明。那接下来呢，我们要针对30人以下中小微企业社会转型的协助方案进行说明。那我们掌声欢迎经济部中小及新创企业署陈佩君科长，谢谢。大家好哈，刚刚我们第一场的时候，我们黄组长有讲到说，我们有三个策略、三个配套措施嘛哈。那所以这个就是三个配套措施的其中一项，就是针对30人以下的中小微企业做的数位转型的一个协助方案哈。好，那我等一下会针对这个数位转型的协助方案来跟大家报告，包括我们的这个补助的对象啊，还有补助的内容，刚刚也有大概提到，就是数位转型的一个人培的课程嘛，还有怎么样申请，我想这个是大家比较想知道的哈。那等一下来跟大家说一个说明。好，那这一页哈，其实刚刚也有看到哈，就是说整个政策目标呢，我们主要是为了减缓中小企业在面临数位转型的一个冲击，就是说很多中小企业他不知道说，哎，我到底要做什么数位转型？啊，我都规工门家做好啊，会使卖啊，吼，啊，我为什么要做数位转型？其实数位转型可以帮你节省人力，让这些人力做在其他更有用的地方，或者是可以帮你的生产，哦，生产的量能可以提高，所以我们就是要协助大家说，哎，你要知道说我要做什么样的数位转型对我是有帮助的，所以我们会在明年度呢，因为这个案子还没有公告，所以明年度呢我们会有一个方案出来，来协助企业的员工培训他们的这个人数位转型的人才。那我们对象是针对就是说你是30人以下，你员工雇用30人以下的本国人，哦，那你在近期的6个月内，你的劳保的投保人数不含外国人哦，哦，就是你只要本国人在30人以下都符合我们这样子的资格。那其实其中有那个例外，我觉得花莲这个部分是适用的，就是你在113年以后，你因为天灾，包括地震啊、台风不可抗力的因素，那你有经过国税局认证，你可以分期或者是延期缴纳的，你只要有公文，这个就不受30人以下的限制。就是说你只要是超过30个人，但是你还是要符合中小企业的认定标准。中小企业认定标准是员工要200个人以下，或者是实收资本额要1亿以下，这样子其实你不用30人以下，你一样也可以来申请这样子的补助。那另外还有就是说，如果你企业聘用身心障碍或者是原住民低收入户，这个我们也可以优先来补助。那每一家企业的上限是10万块，就是说你只要具有培训的课程，我们每一家企业可以补助10万块，不用自筹款。那另外呢，除了刚刚的这个补助之外，我们还有一个创新的做法是加码，就是说我们为了让企业来协助员工加薪，所以你除了刚刚培训的部分你拿到了补助款之后，如果你因为这样子帮员工加薪，我们是指5万块，就是你的职业灾害保险在5万块以下的级距，就是14级以下，你只要增加1级的投保金额，我们这样就认为说，哦，你有帮员工加薪，哦，那这个部分呢我们会再额外的提供加码，
给10%，就是说假设你前面帮员工受训拿了10万块的补助款，你还可以拿到10000块的加码。那这个是整个方案的大致。那我现在跟大家介绍一下，就是说资格的部分我刚刚有说了嘛，那我们这个部分还有分制造业跟服务业。那未来呢，这个部分会分由经济部两个机关来执行。制造业的部分是本署，就中小企业署来执行。那服务业的部分会由商业署来执行。那制造业其实认定比较容易，第一个就是它要有工厂补助，第二种是它免办工厂登记，但是这个要有县市政府拿到的那个免办的公文，这个才算。那另外一个就是纳管工厂，就是你之前有经过县市政府登记，有登记在这个纳管工厂，都是制造业的范围内。那服务业其实比较复杂，因为服务业的业种比较多，包括批发零售啊、运输仓储啊，或者是住宿餐饮，这些都算。所以呢，这个详细的资料呢，可以看明年我们会有分别两份的补助要点，一个是制造业的，一个服务业的补助要点，所以这个大家可以看明年我们公告的内容。好，再来就是说我们刚刚讲到的是人培嘛，那人培的训练机构其实有很多，就是我们未来也会在我们的刚刚讲到的网络大学校上面公告，网站上会有。那其实我们现在规划的部分是包括劳动部 TTQS， 就是人才发展的品质管理系统，只要他取得金牌、银牌以上，他们开的课跟数位转型有关的，这些都可以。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部里面刚刚有讲说有一些产业的公版教材，那这个他跟本部有开数位课程的法人跟工协会，这个我们也纳入。那另外还有就是除了前面讲的两种，那另外他有做过数位转型的实际训练在1年以上，那我们其实是排除内训的。譬如说很多大公司像台积电，他内部自己训练自己的员工，这个我们就没有含在内。所以内训这个部分我们是没有做补助的。那再来就是课程的内容，我们刚刚讲到了，就是有分数位转型跟人工智慧。那这个部分我们是不包含那个基础的文书，譬如说像你学 Office， 我们不认为这个是数位转型啦。所以这个如果是这个文书操作的课程，这个我们是不含在内的。那其实课程的部分，到时候我们在网络大学校也会有一些可以参考的课程范围，是大家可以在上面看。那服务业的部分想要跟大家特别介绍，就是只要是掌握数位的应用工具，譬如说你在做点餐，你做生意要点餐，或者是你有行销有点数，或者是你做电子发票，你在推动电子发票，这个相关的这些课程其实我们都有含在内。那特别要说明的是，我们课程是要实体课程或者搭配线上课程，但是实体课程一定要50%以上，就是说假设我上了12个小时的课，其中有6个小时一定要实体，因为其实很多东西你没有实际操作，其实你不懂我们这个员工他看一看他到底要怎么作业，我们是不知道的。所以我们这个实务的课程一定要有50%以上。那再来就是说等一下我会讲软体的部分。软体的部分，因为我们的补助的期限是只有到明年，就是说我公告的时间开始到明年的2014年12月31号为止，所以你买这个软体它的期限一定要在我们的补助的期限范围内。好，那我们有帮大家设想了几个上课几个补助的方式。第一个我就是单纯想上课，刚刚讲过了，就是条件一定要本国员工，然后一定要训练12个小时以上。那至于他我们包括基础的产销人发财的数位转型，或者是你产业专业的知识，如譬如说你智慧制造啊，或者是瑕疵检测、零售服务，这些我们通通都算。
那这个是单纯想上课的部分。那另外一个就是说，我去上课，但是我要操作我要用的这个数位转型的软体，那这个有一些软体是需要付费的。所以呢，如果我在操作的时候，同时我要付这个软体的费用、使用费跟课程的费用，这种也可以哈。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哎，我上了课以后，我想要买这个软体的版权哦。那这个部分就是我在上完课之后呢，需要有软体的费用的收据或发票，跟我上课结训的一些相关证明哈。这个是三种情境。好，那跟大家说明一下，这个是比较重要的哈。我怎么样来申请？这个网站目前还没有，但是明年我们公告的时候就会有一个网站让大家来登录。那我们会朝向就是说方便操作、易于使用哦。那第一个就是你要登录你的这个业者的身份，就是我要留一个 email， 我才知道我怎么跟你联系哈。那这个会比较简单。那再来就是我要填写我基本的资料。那我们是希望说，如果我只要公示资料有，你只要登一个统编，后面的东西我都会自动帮你带出来，所以你不需要来填写。那接下来就是，哎，我上课的文件呐，吼，那我在完成训练之后，我把相关的凭证，就是结训证明等等的，我做上传，然后接着我们审核没有问题，就会拨款结案哈。好，那这个是刚刚讲的，我们刚刚有说过，就是我要培训上课，还有就是说我假设有发票、课程的发票跟收据，还有软体的部分。第一个，我培训需要有这个员工的姓名，因为我要比对你这个劳保清册上面是不是你的员工哈。还有课程的名称，受训的时数。那另外发票要开这个我们申请单位的发票，就是公司的发票哦。然后你几个人啊，还有你的软体的型号啊、金额啊、几套哦。那这个时间就是要在我补助期间内嘛。然后另外软体的部分要特别提醒大家，就是要有安装证明哦，或者是你有相片拍照证明这样子哦。那以上是我的说明哦。那最后我要跟大家，这个是可以帮我回到我的倒数第二页吗？好。要跟大家工商服务一下，就是说如果你这个上面有任何疑问的话，我们有一个0800的单一窗口，0800056476，有疑问都可以打到这个窗口，然后会有客服人员来回复大家。以上。再次感谢科长的说明。那在上半场的最后一个分享的部分呢，我们将邀请中小企业信用保证基金黄新宗主任来进行30人以下中小微企业优惠贷款以及员工加薪纳入信保审核的一个说明，掌声欢迎，谢谢。好，在座各位大家好，就在座我们中基处长官，还有我们国税局，还有我们很多社团，还有联合基金会，还有我们花莲县跟我们互动非常非常的花莲县中小企业协会的，我又看到台东也来了，我刚才去台东才回来而已，今天又看到你们，很欢迎啦，因为政府对那中小企业照顾是非常的非常的尽心，所以每年有新的一挂方案，我在这简单跟大家做一个报告，但是没有问题，开始执行了以后，如果需要我们帮忙的，你放心，我为董事长前高代、慢高代，台东我一个礼拜都会去一天，我再带人有问题的话，我们一起沟通，我会陪着大家一起到银行去把这个预算，尤其我们花东真的太辛苦了，咱认真打拼，把政府的预算留在咱的花莲跟咱台东，好不？我们花东真的是很辛苦，也谢谢长官也来跟我们一起来努力，我跟大家做一个报告，今天报告内容就有两个，一个就是刚刚讲过中小企业多元发展方案，第二就是刚刚长官也讲的，就是员工的加薪，因为
现在政府很重视我们薪水，我要帮助大家员工加薪。大家我们来看一下中小企业中小微也贷款的方案。然后第一个就是我们就比较讲的就是公司办理登记商业登记，还有最重要税籍登记的也可以，税籍登记也可以，所以我们花莲县很多民宿也可以使用这个方案。当然它的内容包括我们刚才讲的长官也讲过的数位转型经营转型还是通路发展第三类这三个内容还有一个它的内容对象，就还有一个六个月刚才讲员工人数在30人以上，这是一个条件上条件的提价它在这个地方它有所谓的贷款额度是3500万，尤其第二个贷款的利率多少 2.22 小不爱救不我们一起努力。你现在你看到了银行公股行股都已经快到3点多了，这是政府对我们的支持，政府对我们中小企业的照顾，所以每年我们的重头戏就是直接来讲述这个，我一定尽大做最大的努力，把这些资源留在我们的花莲台东。台东 我想说我再多买2双布鞋，我们来造一起跑，把钱留在那花莲的台东预算来也资本性支出大概报告一下周转金是从等两年了周转金第一就是购买机器设备也买设备的资本性支出是7年，而且它这个地方有个重点明年的1月1号开始怎样实施，当然引进没有最重要的因为预算有限所以我魏董一直跟我讲花莲台东是比较偏远来做微小型企业特别多，所以我也做眼镜片跟大家讲，我也跟各位社团理事长还有我们花莲县跟台东县中小企业服务中心，我们都一直在节目，我们都有 LINE 有问题你跟我说我会排时间悄悄的我们一起来解决问题。昨天去台东就处理2个青年创业贷款处理好了而且政府的政策我们信保今天怎么跟大家配合，你看我们信保先看这个100万以内的采用简易的评分方案，这总定就是一个表格我觉得这是一个草案应该出来以后就很简单很方便，我们自己办就好，有问题找信保这样就好，不要在外面找人家那什么不用找信保，就是你的靠山，我们当然说的信保基金就是中小企业的靠山，有问题华东我阿中来服务你放心各位社团协会理事长搞大卡去，我们一定会把它处理得很好。就算是100万它是用简易评分表不要打，因为那些钱也是银行来拨的对吧，不要让银行公营的话信保怎样或者一半以来你在执行，所以再来讲银行有没有风险，没有，就咱0403赶快，也是感谢那花莲县理事长去争取的。本来0403进把子把到90%或9.5%，是咱的理事长甲阮魏董事长建议保10%，和银行合作代志。所以这样来讲，银行的风险比较几乎是没有风险嘛，所以他们拨贷的业务一管这点我们信保也是跟大家嘛，哎，主要大概当做辛苦啊，所以我们信保手续费收多少？0.1%啊，这些讲实在就是帮忙啦，就顾威啦。你看咱就咱的青年创业贷款，青年创业贷款也是政府政策性的，青创保证手续还0.375%嘞，这0.1%年所以这个就很支持。我信保在这方面，当然讲聊了去啦，中小企业都是咱来照顾的中国人来照顾。而且想着在这边跟大家比较有帮的，就是怎样？有利息补贴1.5%，伊补偌济？补6个月他最高可以补给你利息的补助偌济？250万以内，所以我觉得250万以内，他利息补贴1.5%，补6个月，最高是18750啊，18750块。赚钱是不多，但是咱的中小企业的经营就只要能够 cost down， 政府给咱支持，咱就大家一起努力来争取，把这个资源留在我们的花莲县跟台东县这个应该是可以嘛？OK。这个
那个中小型那个公开贷款的资格跟申请的限，就是第一个就是数位转型，第二个是什么？哦，这个是近邻转型哈，通路发展哈。目前看起来比较多，应该就是如果说近邻转型的话，应该可能就是节能减碳了。节能减碳哦，我的认知里面，买比较好的冷气啦，还是用较好的省电的灯泡，我相信这应该是可以考虑的。这个是应该就是属于节能，因为政府说这个它很宽啦，一切条件很宽，所以不要为了这个东西在压力太大。但是呢，它还是有它的限制，你每次要怎样有体力歇业哦，哦，每次有体力歇业或是解散登记。第二个连征，对。票价、票性在啊，正常。银行最在乎这个，银行最在乎这个。哦，这些台湾票据交换所不能列入，也是要古早往来哦。哦，第二嘞，没有那个信用异常，比如说有酒不行啦，哦，有借有还才是高尚的行为，就仅爱行哦，就仅爱行哦。啊，他有他行业比的限制，就是说金融业跟保险业是不行哦。这个，这个跟大家做一个报告。啊，这查到大家报告啊，250万爱利息补贴1.5%哦，爱上这拨了半年，所以算出来最高是多少？18,750块。这个也是我们的政府为交过来的中小企业，可能中小企业最实质的帮助。虽然不是很多很多的钱，但是呢，我们一起，这是其中一项。查到公务员的话，那什么上课、数位转型还有补助10万块，对哦，一早班补助是免钱的。哎，那些贷款有要还，但是利率很低，甚至有利息补贴，给你补贴利息哦。啊，这你看，爷爷给你剩给你看，你要600万那丢哦，他说一个600万，因为算刚刚我们讲过最高是多少，250万，所以嘛是拨我这，拨我250万18750哦。啊，那个啊，这的时候，那有250万嘛，一分钟能盖的久。只要你在250万以内，他就会补你，补到最多是18750，啊嘞，相关的天花板就是18750哦。啊，这些中小企业，这些跟我们申请的贷款的窗口，有些的认定的方法是由银行自行来认定。啊，我等一下就是那个三个条件内容哦，如果不行的话，应该会有辅导单位会来协助我们认定。哦，基本上这个问题以后我们慢慢再来沟通，都需要稳定人在个案来解决。哦，哎，小工刚刚长官也讲过，有那个马山办服务中心的家，哦，啊，没有关系，华东，阮新埔的家，伫倒位，阮华联伫倒位，第一银行楼顶，是啦。啊，我来去台东，都往去行政的东办报道。哎，行政的东办，台东大学那个洪仲海执行长来，我会去跟他报道。哦，大家一起来努力，哦，一起来努力，不用紧张了。这个我想政府的政策最后会大概紧急发表得掉，大家努力就好。哦，阿哥刚刚讲过，政府在我们员工那个薪水加薪了，哦，哦，这个可以最多还可以再借多少？3500万。那成数金这个基金保的都很高，哦，啊，保证手续赶快也是多少？也是0.1了。啊，那加薪的幅度，我所听到。一些资料是可能是加薪到3%吧，是不是？因为这个还都是一个可能会比较明确的方案。你进入会出来宣导，听听大家的一个意见。我所知道应该是3%，啊，怎么去比？应该是明年1月要开始比，跟113年比，只要你任何一个月超过3%，我相信这员工是咱上重要的资产了。那个员工加薪，员工拼到要死，那唔做法度。啊，那个我刚加薪，政府又给咱倒卡去，哦，这个我想我们可以大家一起来努力来拼，哦。啊，这个你看他也是在算这个3%这个的限制，哦，大家做一个参考。他说要到多少，增加到3%。啊，你这样，哦，我还就要一个时间，我魏董事长一直跟他交代，因为咱华人哦，04、03地震受伤很严重，所以咱04、03，他本身来讲，他有。融资纾困，一到12月31日就结束掉了。所以咱基本上，我们讲的朋友来用的对，啊，较紧来申请。会记爱来申请，先申请一个灾损证明，知道吧？灾损证明你也不要，因为那个联福基金会他们本来也是有帮忙，在我们信保基金办公室刚来跟大家合作。哎，基本上因为人我较少，所以他就撤走了。啊，这样子要申请灾损证明了，
如果说年轻的朋友，你的电脑比较快，手机比较在利用，自用手机上网去申请，用网络申请，啊，那不多，你就来办公室找我。哦，找我，我教你安怎，教你安怎去申请哦。啊，那在这个地方也要感谢那个我们花莲国税局帮忙，因为零四零三申请那个灾损证明，如果是开405的话，因为他没有401报表可以比对，所以到我们国税局来这边申请哦，销售额证明跟什么？缴税证明，也谢谢你们帮忙，做了很多，谢谢我们花莲国税局帮忙，我们花莲灾区的纾困的中小企业，因开始真紧，早起来，啊，无物件，中昼过去国税局呀，申请迄证明了，下昼就摕来阮微信报啊，啊，就杜姐，你再耽误一分钟，杜姐阿公年纪比较大，哇，他不会用手机，不会上网申请。就来阮家讲，不要紧啦，我来给阮年轻的朋友改一道龙。弄龙，因为他时间上比较赶，而且银行配合银行的作业，我得再麻烦我们联福基金会台北的长官，用卡去啊，所以联福银的卡先跑出去嘞，赶紧拜托，一下子那个灾损证明就拿到了，拿到了以后，我就传给银行沟通，啊，赶快把钱怎样拨下，所以给0403的三股的证明时间被搞啊，10月31日。哦，所以呢，我需要这个是只有对花莲县而已。哦，需要我们帮忙，我相信我已经最尽最大努力跟大家服务，而且相信在座吴理事长、我们公车会、还有我们民宿协会理事长都会帮忙。哦，啊，今天底下很谢谢大家。如果有机会，我们一起来努力，让阿忠来，我们一起争取把我们花莲地区跟台东地区的中小企业把它服务做好，好不好？好，谢谢，感谢各位。谢谢以上讲者的精彩的分享跟说明。那经过以上各项措施的详细介绍，我想跟各位来宾可能应该已经对于中小微企业多元振兴发展计划有了更进一步的认识。那在中场休息之前呢，我们将进入 Q&A 交流的一个时间，也欢迎我们的各位来宾多加的一个提问。那您可以使用我们在这边投影片上面左右方的这一个 QR code， 扫描之后呢，会进入一个 Slido 的连接画面。那线上可以输入您想询问的问题，那或是呢，稍后您可以直接举手发问，那我们的同仁会将麦克风来递送给您。那在这边呢，也同时提醒各位来宾，如果你们有想要发问的话呢，请在一开始先跟各位介绍您的单位以及您的大名。那我们的现场发言时间是以3分钟为原则。好，谢谢大家。好，那我们是不是先看？抱歉一下，就是我让。现场的各位，你先脑子想一下，等一下问什么问题？你们先脑袋构思一下。那因为我们刚刚有开一个线上的那个提问的问题 Slido， 那我们线上其实现在也有将近370多位的民众有在听。那所以我们先针对于 Slido 就是线上提问的问题，我们来做回答。那等我们回答一段落的时候，我们再开放现场。因为现在时间应该还 OK 嘛，对不对？是是。OK， 好，那就。等一下如果有需要我们同事补充的我们再补充，那我就先针对于几个比较重要的，像我们刚刚在讲的这些的计划方案，我们刚刚佩君科长有讲一个0800的那个号码，其实就是我们马上办服务中心的电话。那我们在明年1月1日的时候，在今天所有讲的东西还有比较详细的，很抱歉我们现在还在建构那个网站资料，还在会诊中。那因为行政院也才刚通过不久，所以我们会在1月1日的时候上线。那到时候就是请大家注意一下我们马上办的网站，或者是我们经济部中小及新创企业署的脸书 Facebook， 就是工商广告一下，你订阅一下，你可以在上面看到一些比较多的东西。那还有先跟大家讲一下说，我们北中南东这四场所有的线上或是现场提问的问题，我们会把它中整下来分几大类，到时候我们会在我们 Facebook 一起跟大家做回应，那大家就是比较有可以依循的地方。那像刚刚就是刚刚有在讲是说这些资料有没有上网这件事情，就是请大家1月1日的时候上我们马上办的网站，那我们会有一个中小企业中小微企业多元振兴发展计划的专区，点进去那个资料会非常的丰富跟详细，那我们会提供给大家做参考。那还有再来的话，就是刚刚大家有讲的一下是说，
有没有什么线上试算的工具可以提供？那先跟各位抱歉一下，就是说在中小条例的部分我们没有，但是如果您有任何的询问，你可以打我们马上办的电话，或者是说就是在我们的脸书直接提问，我们都会找专人来跟你们回复。那再来就是如果你要问的是我的碳排放我要如何估算的话，我们其实是有线上试算的工具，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是说就是我们有一个培群，我们辅导组是不是有一个那个碳排的那个一个脸，我们有一个 line at 的，对，那到时候如果大家有需要的话来找我，我会把那个分享给大家，然后大家可以加进去，然后它有一些线上的那个估算的方式，就是你大叔用你的电水电瓦斯用多少，我就帮你这个企业可以用简易的方式算出你们家的碳排放量是多少，这是比较简易的方式。那再来的话就是有一个民众他有提到是说，当中小企业跟税务机关如果就是在沟通上面需要有人支援中小企业来去跟税务机关讨论事情的时候，我们刚刚有我们现场其实有荣誉律师跟荣誉会计师，那我们建议我们的中小企业可以善用荣誉会计师的制度，就是不管你在会计上面 有碰到什么样子的问题，你想要咨询的时候，你就打我们0800马上办的中心，那就是留下您的资讯，那我们会请荣誉会计师跟你们联络，那再来透过荣誉会计师带着你们跟我们的税务机关一起讨论一下你们的案子要怎么处理，所以我们有荣誉会计师，就是请你们善用，然后打0800，嘿，就这样子。那再来的话就是有业者有问到是说，刚刚中小条例我们讲到有第35条的研发投资抵减可以抵当年营所税的抵减上限，那个别项目的支出有没有上限？那这边回答是没有上限的。那再来的是研发投资抵减的，因为我们今年度的研发投资抵减有依立法委员的，因为立法委员非常关切中小企业，他在研发的人才的培训上面，他们希望这些东西纳入，那我们也把它纳入执法内。那相关的一些单据的部分，就是原则上就是比照我们的那个30人以下的那个数位转型的协助方案，你就是一样要开同力发票或是要开授券，但是要很明确的是说你的课程教育训练的课程是什么，而不是自己内部员工自己的教育训练，这个就我们就不太好去认列这些东西。好，接下来就是那个计划有提到要提供 AI 的解决方案，降低使用门槛，但是中小微企业对可能面对的基础设备不足、员工素养低的问题，那是不是有一些针对基础设备跟能力资助的计划？那这个我来说明一下，其实刚刚讲的那个部分啊，我们中小企业署跟产业署都有一个低碳化跟智慧化的补助，但是这个补助呢是针对你如果有这个设备的需求，针对低碳化跟智慧化的部分有补助款。那这个补助款你相对譬如说假设我买一个智慧化的工厂的设备，你自己自筹要50%，那9人以下的制造业呢可以最高补助到300万，那但是9人以上的这个就是我们经济部的产业发展署这边在执行的，最高可以补助到500万。那至于在员工的部分，就是说我们明年其实有这个人培的这个相关的方案，所以其实你可以到我们的中小企业的网络大学校上面去看，有现在目前有 AI 的专区，有线上免费的课程，那明年度也可以企业自己来办，申请我们刚刚讲的这个配套措施的这个补助课程。那这个以上哈，那还有一个就是说线上线下对通路的协助是不是有特定的产业设计，例如餐饮业制造业的需求不同，怎么样来确保通路的多样性跟适用性，还有这些通路的成效是否会有量化的指标。那有关这个通路的部分，其实我们目前没有一个计划专门在做整个通路，但是呢我们在经济部各个
局处署的计划其实都有在辅导通路的拓展。假设说我是这个服务业，商业署其实它针对商圈或者是商业服务创新等等的，它其实都有你在做商圈，它的也有协助你说我商圈要怎么样去卖我的东西，或者是服务创新它的创新商模这一块其实都有来协助。那制造业其实在产业发展署这个部分也有相关的计划来支援，所以其实不是 某一支计划有特定的协助，可能要看你的需求是什么，然后我们来帮你协助你需要的资源。那这个是目前到这里以上。好，那因为线上的提问的内容比较踊跃，那我们线上的题目呢还是可以继续提问，但是我们可能就在会后再为大家在我们统一在我们的粉丝团上面做一个解答。那我们现场这边不晓得有没有哪一位我们的来宾有想要提问或者想要提出一些相关的一些询问的内容，那我们开放大概一到两位的民众来这边。这个计划好，谢谢。这个计划是适用于全省还是只有花东？您指的是中小微的整体计划的内容吗？对。那原则上我们应该是全国都适用，就是没有特别去区分花东的部分这样子。哦，好，了解，谢谢，谢谢。不晓得还有没有哪一位我们现场的来宾有想要再提问的部分？好，如果没有的话呢，我想是不是？没关系，就是如果现场没有提问的话，就是因为我们时间有点 delay， 所以等一下我们就是继续进行我们下半场，就是荣誉会计师、荣誉律师来跟大家讲一下，就是一些中小企业在营运上面对的会计跟法律的问题。那大家可以就是自由的进出上个厕所，然后后面我们有准备一些饼干、咖啡跟茶。那刚刚我们科长有在回应的，就是说我们其实经济部有很多的资源是分属在不同的署，那但是呢，我的中小企业他不会知道是说我要去找谁。那如果你们有需要去找相关的资源的时候，欢迎你们打0800马上办的专线，然后叙明你们的需求，我们会帮你转告诉你哪些可以找到资源，或是说你有进一步想要询问的，我们就请相关的窗口跟您联络，或是我们提供窗口的电话让你们去了解，就是不会让你们一直找不到是说要找谁问。那我们这边马上办就是一个单一窗口。那如果您觉得留电话您不方便，你就在我们的 Facebook 叫你的员工问一下，我们就会去找相关的单位跟您回应，然后也会告诉你要去找谁这样子。那以上就是我的补充。那接下来主持人是，那在下半场呢，我们还有两个会计师跟我们律师的分享，那我们预计时间还是在4:10之前我们会结束今天的活动。那我们现在是不是先请我们的中小企业荣誉会计师庄会计师来为我们分享中小企业常见的财会问题，谢谢。大家好哈，时间的关系，我们就继续后面的这个内容哈。那大家自便没有关系哈。这个 QR code 是我提供这一次的 PPT， 还有一些线上课程的内容，一些那个讲义的内容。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赶快那个扫描一下哈，把这个讲义下载一下哈。好，下载好了吗？不然可以先拍起来再扫也可以啦齁。好，今天其实要跟大家聊一聊的是查税的经验啦齁。那基本上任何公司都怕查齁，对国税局来说，他只要施行这个查核的权利齁，那就是从最初到最细齁，从那个每天你要发生的什么事，或者要求你金流，然后凭证，要你提示，这个都是必要的一个要求。那我们要先了解一下，是说你一个公司或者一个中小企业，或者是你一个商号，你怎么处理这个税务的这个咨询的一些那个被查税啦，
或者有这个税务争议的一些问题，那一般我们会面临的税务的问题大概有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营业税，就是每天你去买东西，对不对？然后你会拿到发票，或者是你有任何营收，你必须要开出这张发票。然后这张发票呢，就代表两个月我要去申报一次盈利事业所得税的这个内容。那看是说我开出去的销项，开出去的发票，那个发票有含一个 5% 的销项税额。那我跟人家买东西，我会拿到发票，那拿到这个发票呢，我会含一个 5% 的进项税额。那每两期，每两个月，那要做一次盈利那个营业税的申报，那大概是单月的15号以前要去做申报了，所以大概是一月1、3、5、7、9、11，还有隔年的1月15号以前要去做这个相关的申报，所以大概我们会有税务上常常会有这个问题啊，就是说什么样的发票是可以抵的，什么样的发票是不能抵的。那大部分我们看营业税法第19条的规范，那个左边是法条的文字，我相信法条文字念完这个时间就大概结束了。一般来说大概我们记得几种样态，你没有保存凭证基本上不能去扣抵营业税。第二个呢，非公本业及附属业务，你今天做的是水泥的工作，结果你去买马桶，因为你做的是水泥的工作，马桶就不能抵，马桶可能是你自己用的，这个就是不能抵的。再来就是花的钱是怎么样，譬如说你带员工去旅游啊，你带你去请客户去吃饭啊，这个交际应酬酬劳员工就是进项税额不能扣抵。接下来就是自用成人小客车，就是买车子，这个发票就不能抵。那大概会有简单的来说啦，要怎么记呢？吃的喝的一定不能抵，买车子的不能抵，大概是有这几个记的诀窍。实务上有时候我们会遇到一些譬如说像餐厅，那这个有时候你去买这个，譬如说你去，我们有看过有这个有人拿这个卫生用品的发票来给你扣抵，那卫生用品有时候很难讲说这个到底可抵或不可抵，一般来说我们都会觉得说，你这个是不是自己用的买来这个公司去做扣抵啦，可是实务上呢，有些在做生意的商家，他的厕所他就会摆一些卫生用品，那如果你是厕所摆卫生用品，第一个它是不是酬劳员工使用？不是，它是给客户用的。它是不是交际应酬使用？也不是，你不是专门送出去给客户使用的，它不是带着客户去吃东西，而是说它的是本业营业的时候呢，放在餐厅的厕所，让那个你的客户去使用的。所以理论上呢，营业税法19条这边是不符合这样的规范，所以其实如果你买的卫生用品是放在你的餐厅的厕所让所有的客户使用，其实这个是可以去做扣抵的。好，这个是一个我们遇过的一个诀窍的问题。好，再来我们常见的第一个是营业税，好，第二个是什么？盈利事业所得税。好，盈利事业所得税大概是每年的5月1号到5月31号要申报完成，那大部分的人都会按照书审申报。书审申报这几个字有听过的举个手，有听过齁，来请放下，请放下齁。今天时间的关系，本来想要跟大家聊一聊齁，但是看起来时间没有太多，我大概解释一下这个税务上齁用这些比例的情况齁。大家有看这个有一个一有没有？一叫做扩大书审存疑率，假设你现在呢，你现在做的是不动产租赁，在不动产租赁这个表格上它是括号8，有没有看到这个括号8的数字？这个括号8呢，如果你下载的
要讲义，它上面你也可以看得到这个表格。这个括号8的意思就是告诉你说，你的营业额、营业本业、营业收入加营业外收入、这个金额在3000万以内，你可以用 8% 的存益率做纾审申报。国税局通常会按照你纾审申报的话呢，他就会按照你的书面审核去通过、除非他跳一些异常、他的跳异常可能会譬如说你有土地买卖啊，你有证券买卖 你申报有错误啊，或者你的扣缴有报错啊、薪水报错啊，或者你的销售额有报错、这种状况会跑异常出来。如果没有异常的话，大概我们就会按照营收的存益率的 8% 来去算你的营利事业所得税。假设你营收是500万乘以 8%、就是这边的纾审率，对不对？然后还有你的营利事业所得税的税率是 20%、所以你的500万，你的营收假设是500万乘以这个 8% 再乘以 20% 就是你纾审要去缴的税。听懂吗？那这边有一个所得标准、你可以问问看你的会计师记账室、所得标准在申报的时候是很重要的啦、这边右边还有一个叫同业利润标准、同业利润标准它分的是毛利率、费用率跟净利率、同业利润标准是你有送账，那个国税局要求你要发那个提供他账册，那你逾期不提供的时候呢，他会按照同业利润标准呢帮你去计算那个你的补税的金额、那所以说、实务上我们常用的是纾审率啊、那我们缴税的上限大概要抓的是同业利润标准的税率、那所以说我们刚刚讲你现在不动产租赁对不对，你是 8% 对不对，如果今天国税局发函要你提供账册，你不给他，你缴的税会变多少钱？用这个表格算得出来哦。怎么算？假设你营收是500万、所以我们刚刚讲过，500万乘以8%再乘以20%，8%是纾审率，20%是所得税的税率，算出来就是纾审你要缴的税。如果你不送账册的话呢，这个是33%。同业利润标准是 33%， 所以500万乘以 33% 再乘以 20% 就是你最大最大的缴税金额、所以你会看到这个同业利润标准到 33%、你按纾审才报多少 8%， 所以你如果不送账，其实你的那个补税的金额效果会很大、差多少，差 25%、所以尽可能还是要乖乖的诚实申报。中间有一个所得标准，有没有看到？所得标准在这边是 23% 啦。 23% 这个角色，这个数据为什么叫 23%？ 因为它是所得税法81条还是82条，它规范就是说，如果你按照你的申报数在这个标准以上呢，它就会如数核定，除非它发现异常啦。那所以说，如果今天你的账务有很多问题的话，你怎么让国税局一定会核过所得标准？那如果你的申报的账务有很多缺陷，很多异常，譬如说你薪水没有报啊，有的员工有保劳保没有保健保、甚至说你的员工有很多都是没有投保劳健保，都会有一些瑕疵的，甚至你没有去做扣缴申报、那你就会是算是这个瑕疵比较多的，风险比较大的。那我们尽可能怎么样，虽然纾审已经很好了、但是尽可能还是按照所得标准，因为它可以把你的风险降低、所得标准其实最简单的概念就是有点像是买保险的概念、就是你按照这个比例申报，你就可以比较容易安全的过关、因为这个是法定的要求，它可以按照你申报数来核定、但是在这个不动产买卖这个比例、是 23%、它还是比纾审高很多、这个就是一个实务上的现况、那我的演讲到这边为止，谢谢。
好，感谢庄会计师的一个分享。那接下来呢，我们将分享中小企业常见的一些法律问题。那今天也非常荣幸能够邀请到陈昭文律师来为我们进行分享，请掌声欢迎。各位大家好，那个这个音量还可以听得到了哈，可以了哈，听不到跟我讲一声哈。那个我那还是要自我介绍一下，我姓陈哦，陈昭文律师哈。那我们是在花莲职业的律师哈。那刚刚那个信保基金的黄主任不在哦，我本来想要问他一下说，那律师可不可以借啊？哈，因为看起来那个蛮优惠的这样子哦。那好了，那我要回归正题了啦，就是说我今天时间有限，十五分钟而已哈。那我可能要长话短说。本来主办单位是问我说要不要跟各位讲一下契约，可是以我们写过的契约非常多种，每一种行业都有它的美感在，没办法，真的是需要手把手一步一步教，所以这边没有那么多时间跟大家教这个契约的问题。那我们这边都简单的讲一下说，如果说你的合作的对象欠你钱或者是不交货给你的时候，你要怎么去收回来？那我们先来讲一下，就是说常常会看到说厂商如果说跑路了或是不给你钱了，那我可不可以去他家搬东西？常常会有人问到这样的问题嘛，可不可以？那去到人家家里面搬东西就会牵扯到说有没有抢夺啦，我硬要把它搬走，那会不会有抢夺罪、窃盗罪的问题、强制罪的问题哦？那这边我们要细分一下他的状况哦。第一个状况，如果是这个厂商倒了，那你去他家搬哦，这没有抢夺罪的问题，因为他有欠你钱哦。可是强制罪的问题还是有哦。啊，可是那有民众就会问说，啊，可是律师啊，人家都去搬了呢，我不去搬 OK 吗？我这样子不就傻傻的吗？那我想要跟各位讲说，如果厂商倒了，你去他家搬，理论上是会构成强制罪，可是哦，没有人会去追究这个问题啦，哦，没有人会追究，所以大多数的人都还是会去做啦，哦，啊，不做白不做啦，啊，当然律师这边跟大家讲一下这个利害关系，啊，当然好坏大家自己选择，哦哦，那另外一种情况是说，如果说你们之间是有债务纠纷，比如说我出货了，那对方嫌弃说，哎，我给的货不好，有瑕疵，那所以我就不付尾款了，那这种你们双方还在有争执的时候，那就最好不要去他家搬东西，因为这一定会出事，因为这跟那个厂商跑路这个状况会差很多，所以大家要特别注意。那第二个情况是说，有些人就觉得说，啊，厂商欠我钱，那我就去告他诈欺就好啦，检察官会帮我讨钱啊，可是我想要跟各位讲是说，大部分都不会成啦，因为这种欠债，厂商没有出，厂商欠钱这种情况大多数都不会构成诈欺罪，诈欺罪是那种一开始就打算要骗你，一开始就是要骗你拿你的钱，没有出过货给你，什么都没有那一种，一开始那一种就才有可能构成诈欺罪，啊，如果你们有来有往一阵子了，他只是经济状况不好，然后就没有办法付钱了，那这种情况下你去告他诈欺其实都没有什么用，啊，唯一的好处是什么？检察官会叫你检察官会帮你把人找过来，那你们可以说，啊，那我们调解一下，见到面了嘛，比较好谈，谈谈看，搞不好有机会去谈成赔偿的方案，好处是这个而已啦，所以不是说有欠货款没有付就会构成诈欺罪啊，那我们刚刚讲那种情况都是可能是一般的比较个人的商号才会做啦，那如果是稍微有规模一点的公司应该都不会做这样的一个事情啦，那一般有规模的公司它会比较采取正常的民事诉讼的方式处理，啊，这个待会我们后面会讲一下，那我们继续讲啦，有些欠钱的时候债权人会跑到他家去放鞭炮啦，撒名字啦，不然就在 FB 上面写说，啊，某某某欠我多少钱啦，啊，这可不可以做，这很危险，说实在这很危险，你跑到人家门口去放鞭炮，啊，这妨碍人家营业啊，啊，就有强制罪的问题，不要因为说，对方欠你钱你就去做，然后到最后搞得自己一身腥，所以大家在做讨钱的时候特别要注意一下，注意自己的行为啦，那一样那个撒名字丢鸡蛋这个东西，
就会有公然侮辱啦。你去人家家门口打名字，这个是一个很不好的诅咒啦。至少法院的看法是这样子，这是不好的诅咒啦。那这也是构成一个公然侮辱罪的一个情况。那刚后面讲的是说到人家门口喷漆啊，说他欠钱不还啊，无耻，这个都有公然侮辱罪的问题。那有民众会问说，可是律师，他欠我钱是事实啊，为什么我不能去他家喷？这样不公平 啊。可是我要跟各位报告的是说，法律就是这样子，他认为这是你们私人的事情啊，不适合拿到台面上来讲东讲西的啦。啊，当然了，除非说对方有牵涉到诈欺，哦，诈欺这就是公益的事情了，这是犯罪的，那你要拿上来公开讲就 OK。啊，如果单纯的只是私人之间的债务问题，那法律不允许你这样做啦，这边大家要特别注意一下啦。那还有一种情况是在 FB 上面指名道姓啊，把人家的姓名啊、照片啊、甚至小孩啊、老婆都给他贴出来，那这个就不好了，因为这个是违反个资法的。个资法是说你不能把别人的身份证件资料，足以认出他是谁的这些资料，拿到网络上去公开用，这样会损害到别人的利益。那这样会经常有很多检察官去办这种违反个资法的。我本来是债权人，我被骗钱，我已经很不爽了，不高兴了。那钱没要到，还被办了一个个资法，真的是很划不来啊。所以这些东西是真的是大家平常要注意一下啦。那一样啊，委托讨债公司可不可以？我只能跟大家说，你去委托的时候跟他签个契约，啊，请他合法讨债，啊，中间的过程你都不要管，啊，最后如果有拿到钱你就收钱，记得中间的过程不要管，不要听，眼睛全部遮起来，千千万万不要去留下任何你有参与讨债公司讨论，或是联络的行为，这样可能比较没有事情。那我特别要跟各位讲一下，因为有些东西真的是我们会遇到说，我债权人真的是很不得已了，因为那个债务人就很皮啊，我没有办法，我只能最后一招找讨债公司嘛。当然讨债公司我要付很多成本啊，那可是你付很多成本就算了，那不要跟讨债公司又牵扯进去，就是所以如果你真的不得已要委托讨债公司的时候，就请你注意一下，就签个契约说你要合法讨债，然后你只要负责收钱就好了，其他东西都不要管，不要听。这是律师给各位的建议啦。好，那我们通常如果说我们提到说，如果我今天出货给厂商啊，那厂商不付钱的时候，我可不可以去把东西要回来？可不可以？你要去要回来，会牵扯到我们刚刚上面讲的很多问题啊，比如说强制罪的问题啊。那我们这边会建议说啊，大家就跟他订一个契约啦，订个约说，那个你钱还没付清之前哦，这个东西的所有权是我的，只是暂时给你用哦。等你钱付清了之后，这个东西的所有权才是你的。那如果他付到一半没付了，这东西还是我的啊，那我当然可以理所当然去他家拿回来啊，刚刚好而已啊。所以这个小技巧大家还是要注意啦。所以我只能跟各位讲说，契约很重要，你不订契约也可以，可是订契约就是为了保护你自己的权益，有时候稍微注意一下会有很大的差别啦。那我们刚刚讲的那个附条件买卖，另外一种更厉害的就是动产抵押啦。各位如果有买过车子，有车贷应该都知道啦，会有一个动产抵押登记，那个就很厉害了，就是说有一个抵押权在，如果像那个贷款公司都会用一个抵押权在那边，如果你车子跑到哪里去，他都有办法把你拖回来。为什么他可以拖回来？因为我有动产抵押，我最大啊，所以这个东西是有好处的啦。可是办的过程当中需要花一点点费用，可是有非常强的好处，就算对方把车子卖掉了，我还是可以要回来，因为我刚刚讲过说抵押权最大，不管你车子跑到谁手上去，我都可以要回来，这是一个蛮强悍的效力啊，所以跟大家注意一下，如果说有跟厂商之间的话，
来往的话，有时候可以考虑这样的情况了。好，好，那我们刚刚讲提到的是说，哈，如果你对方欠你钱的话，那你应该要哪些事情不要做会比较好？好，那我们回到说，那我们正常来讲，我们应该要怎么做？啊，就是去跟法院告啊，哦，那怎么告？啊，你会不会担心他脱产？会嘛？我举个例子好了，花莲啊，哈，今年有一间建商突然间倒了，哦，啊，很多购物的消费者啊，求偿无门，啊，很多厂商都去那个建案那个地方拆门窗啊，拆什么啦，哈，拆回来哈，啊，消费者怎么办？啊，突然间厂商跑掉，建商跑掉了，我怎么办？我要去告啊，告要时间呢，哦，告要半年、一年，搞不好都要哦，哈，哦啊，那怎么办啊？那我们通常都会说申请假扣押、假处分嘛，假扣押就是我要先去扣他的财产嘛，那好做吗？不好做哦，哦，因为我们会看到很多民众写状子给法院说，报告法官，那个建商欠我钱，他跑路了，哦，那你看这是我的契约，哦，那我要申请假扣押，法官你一定要帮我，那法官就回答一个文回答说，不同意驳回，啊，你都跳脚了，我就消费者我已经够可怜，那我还要面对这种情况，那是不是对司法就越来越不信任了？啊，可是不是不能做，是你做错了，哦，你做错，你搞错重点了，哦，跟法写信写状子给法官要有美感，哦，啊，要假扣押重点是什么？你要跟法官讲说，为什么我现在不去查封，这个以后我就分不到钱了。你要跟法官讲为什么我会分不到钱，我不去扣这个房子，我将来分不到钱。像这个建商这个建案，为什么我不赶快去封，以后会分不到钱，哦，我们这个案件的当事人，因为他那个房子，哦，这个建案是大楼嘛，他光是价值大概还有1亿多啦，啊，我当事人债权就1000万而已啊，我怎么拿这1000万去扣押这个1亿多的东西啊？好，哦，这会是一个问题。我们举例说，以前台北市政府它有一些工地的一个工伤嘛，一些工地的一个零损的案件嘛，建商房子没盖好，挖地基没有挖好，哦，旁边的房子都倾斜倒了，啊，台北市政府说，哦，我要替这些民众，哦，去申请假扣押。啊，对啊，啊，问题是他是上市上柜公司，欸，他那个资产动不动就是20-30亿，欸，啊，你帮他房子修补好了，重盖好了啦，花个1-2亿，啊，台北市政府说要 用去扣押人家上市上柜公司的资产，可能吗？不可能啊，那钱差太多，又不是付不起，哦，所以像台北市政府这种情况，就是说他没有跟法院讲清楚说，我们这些住户的受损将来不能执行，哦，将来要不到钱，哦，特别是政府并没有讲这样的事情。那所以我们回到这个案子来说，你说我们要怎么申请假扣押？具体来讲，啊，你要告诉法官说，法官，第一个他着楼了，那问题是说我们怎么知道他着楼了？我不知道啊，哦，这是一个问题啊，哦，啊，但我们当律师的，我们会尽量去查法院的资料，有没有一些找不到人啊，文件公事送达啊，这种情况啊，哦，或者请法官帮我们调说，法官帮我们看一下他有没有出境的啊，哦，这种情况啊，可是一般民众不会知道要跟法官讲这个 啊你也见不到法官啊，哦，所以你的状子里面一定要写清楚，如果你觉得他跑路了，那你就要请法官帮你们查一下入出境的资料，哦，这是第一种情况，就是可以申请假扣押的第一种情况。第二种情况是说，这个债务人的名下的财产，哦，已经没有办法还钱了啦，就是说债务已经很多了，啊，那财产就只有那么一滴滴，哦，那这样差距过大，那法官就会同意这样你假扣押，啊，可是一样问题来了，那我怎么知道他名下有什么财产呢？我怎么会知道？我不知道啊，哦，啊他到底有多少债务我也不知道啊，那我要怎么申请？哦，我教各位，哦，你可以申请法官调他的那个财产资料，哦，因为很多民众都不知道，啊，法官也不会告诉你，哦，那你记得一定要请法官调，然后到底对方欠多少钱，你可以去上网去找，因为如果着楼了、跑路了、要倒了，哦，一定会很多人跳出来啦，拿本票的啦，拿抵押的啦，
申请支付命令的啦，一定会有一大堆跑出来啦。啊，那个上网查一下就查到了，你就大概算一下，哦，加起来很多。像那个我刚刚提到那个建商倒闭那个案子，房子虽有1亿多啦，可是我们帮他查过，整个调一调，欠的负债是3亿左右啦，哦，超多的。啊，我想大概大家多多少少知道是我在讲什么啦，讲谁啦，哈，是蛮多的啦，哦。啊，像那一件，当事人一开始就是他自己去申请假扣押，可是都过不了，因为他不晓得怎么做，哦，他都一直失败这样子，哦，所以一开始我们要能到一个假扣押，先把他财产扣住，扣住我们才慢慢做后面的东西嘛，哦，看你后面要做支付命令啊，要起诉啦，啊，都可以，可是我就是怕他跑掉，我一定要先做，这个一定要先做，哦，只是说很多民众都不晓得怎么做，哦，啊，这边只是跟大概讲一下大概的内容，哦，那后续呢，假扣押完之后呢，那我们就要办正事了嘛，我们就要开始写支付命令啊，或起诉啊。那支付命令就是说我写个我跟他要钱的证明，然后我请法院帮我寄给他。那20天内如果说他没有回复的话，或没有提出异议的话，那这个案子就这样定了，哦，你就可以拿这个支付命令的东西去执行，哦，去执行，哦，啊，当然你也可以选择起诉啦，哦，直接跟法院提告，哦，啊，支付命令大概可能要2到3个月左右啦，哦，大概从你申请到拿到为止的，啊，那个前提是说对方没有异议啊。如果对方有反对意见的话，那你就变成一个案件，要交给法官审理的啦，哦，有好有坏啦，啊，如果你直接起诉的话，是可能要半年啦，哦，大概是这样的情况，哦，那跟不管你是申请支付命令还是跟法院起诉，都要证据，哦，所以说，如果大家跟厂商之间的来往啊，不管你是如果没有订契约的话，你至少有一些对话记录吧，哦，比如说LINE啊，沟通说，哎，价金多少钱啊，什么时候要交货啦，什么时候付钱的，总要有这些资讯吧。啊，你一些估价单啊，什么都要留着，哈，哦，啊，不然法官会不知道说你之后真的还是假的，哦，所以这些东西一定都要保留，所以证据很重要。哦，像我们当律师的，我们一些证据，我们自己的证据，哦，我们搞不好都会保留10年啊，我们放很久，因为我不晓得几年后又会突然间用到啊。所以大家还是要多多注意啊。好，那接下来是说，好，你拿到一个法院，你支付命令申请也过了，或者是说你起诉法院也判给你了，那我拿到一个讨债证明的，那我什么时候要去申请拍卖？记得哦，在这个拍卖的标的物，假设房子好了，这个房子哦，拍定的前一天之前，你要送进去申请哦。啊，如果超过时间的话，你就不能分哦，好，就不能分了，所以有那个时间的问题，所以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那个时间的问题。好，那最后一个状况就是说，那我们这些货款啊，到底可以保留多久？多久内一定要要？好，这个是很重要的问题哦。你不可以说拖一拖拖很久就不要了哈。我们这边有讲了哦，那个第二点的第8项，商人、制造人、手工业人提供的商品或产物之代价，哦，意思就是说，如果你是卖商品的啦，哦，出货的啦，制造业的啦，你出货给人家的那个钱，哦，就只有2年哦，2年内你不做的话就没了，哦，你要再跟人家要就没了，哦，人家跟你说这个超过时间哦，那我可以不用给你，哦哦，所以要千万要注意自己的权益这样子啊，哦，你像我们律师也是2年啊，可是因为律师会先收，所以我们没有那个问题，好，我们都会先收起来了。好，那以上就是说，因为我们时间有限，我们只能简单做这样的介绍。那如果说大家以后还是有问题的话，刚刚这边有提到说可以打那个服务专线，有那个荣誉律师会跟你们联络，或者是说如果你真的还是急着想要了解状况的话，那你也可以去扫 QR code， 这是我们的这是律师的官网，你可以去上面留言或预约这样子。那，今天有参加这场说明会的，那我们就是可以免费预约，哦，让你咨询这样子，哦，问一下不用钱，哦，问了就有好处，哦，对不对，哦，保障一下自己的权利。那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说明，哦，那谢谢大家，哦，谢谢。再次感谢陈律师的分享。那如果各位来宾对于今日活动分享内容有进一步想要询问的地方的话，也欢迎会后可以到我们右手边的咨询区跟我们的专家来进行交流哦。
那最后呢，我们再次感谢各位来宾参加今天的一个活动。那我们今天的活动也在这边圆满结束。那在离场之前呢，也别忘了帮我们填写一下荧幕上左方 QR Code 的一个会后问卷，那给予我们更多的回馈跟意见。那我们凭完成问卷的画面呢，我们可以到会场外领取我们的精美餐盒。那我们最后在这边仅代表经济部中小企新创企业署来感谢各位的一个参与。那祝福大家工作顺利，事业蒸蒸日上。我们下次再见，谢谢。